很多人问狂换空调只有开到最低的时候才凉，如果你开18度的时候或者18.5度的时候就不凉了，这种情况是什么问题呢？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看看这里是现在是13度，现在最低的温度是13度。现在我们把它调回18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开始出热风了，温度一直上升，到了30多度了。这种问题呢，很多都是因为室内温度传感器有问题。这个室内温度传感器安装在这个位置。现在我们把它拔出来检查，发现那个插头没有插上去，我们找出那个插头，把它插上去试一下。装好了，现在我们来调一下那温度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把它调到19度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已经没有热风了，温度还一直下降。所以说大多数都是因为这个问题导致。你看，我们现在插上去就已经好了，完美解决问题。关注主页有更多案例。